鲸豚和俄罗斯美丽海中精灵，但是因生存的环境已经是非常的危险了。最近这几年来，鲸豚扩大的数字快速增加。敢若去年一年，都有144只鲸豚扩大伫台湾海岸，其中大部分拢难逃死亡的命运。要抢救鲸豚，都已经是真危难的代志了。想袂到，竟然阁有人咧食鲸豚肉。中华鲸豚协会讲，有民众发现伊的同事咧食海猪仔肉，感觉伤过残忍了，就要向协会来举发。花市采访小组就开始落追踪，结果发现除了海产大之外，也有一种传闻当中，敢若要互熟悉人客海猪仔肉的裤仔地，实在互人着惊。对着镜头，咱深入追踪。大部分的海豚搁浅都是离死亡没有太远，10只有1只可以活下来，其实是算不错的。今年协会也有接获到就是民众的通报，他们旅行团有去某间海产店，然后吃到鲸豚肉，不知道有没有办法来得及帮助到台中动物。2022年9月，鲸豚保育协会播一篇文章，互大批网友拢惊到。台湾敢真正有人伫咧食海红海猪？根据线索，花市采访团队进入中南部沿海地区进行追查。没偷羊肉诶。这间卖蚵底档，平常时菜单顶写的鸭是包刀椒肉，不过老顾客拢知影，讲包姜的通关密起，地档食到禁气的滋味。我现在手上拿的就是刚刚所买的台西沿海一带公开的秘密海底阿爸的蚵底，那里面包的是什么？内行人都知道，你要买海豚肉的话，就是要跟店家讲说你要买的是包姜的。那里面到底装什么？我们来看，把它扒开之后。其实你可以看到这个肉呈现的肉质是偏红，而且是暗红色。然后这个味道其实闻起来还蛮腥的，所以可想而知，店家要用葱姜蒜来把它炒的比较味道没有那么明显。台湾充满经济的小岛，全世界约90种鲸豚内底，伫咧遮地当观测到33种鲸豚。过去讨海人因为食食的来源少，才会来遮食海猪仔肉。整个岛也未动绝，嘛互比例罕见污染。现在起步海豚肉。估计被宰杀的海豚不下100只。海豚肉是违禁品，但在云林庙会的板斗上出现。1990年，国内甲全部的海红含海猪类，拢列作是保育类的动物了后，买卖鲸豚肉业者，相关扣罚5年有期徒刑含150万的罚金，嘛拍开台湾鲸豚保育的头一页。不过，同款无法度完全杜绝海猪红料。满满的都是海豚肉，2000公斤，至少是杀了10只海豚的分量。警察和警察人员伫咧特定的县市开始调查，锁定餐厅、海产店和点心档。打开仓库，里面藏了满满的海豚肉。这一家小吃店贩卖炸鹅鳖，但其实里面包的通通都是海豚肉。就算是安尼，到2020年，同款也找到海猪仔肉买卖踪影。我在上半年有在大学去上课，大学生大概就是20多岁。我那时候在上课的时候，就有学生举手说他吃过。今年协会也有接获到民众的通报，他们旅行团有去某间海产店，然后吃到鲸豚肉，一直有黑市。讲真实的，这种肉食伤济，若无法度补一个。科学研究，因为海猪仔肉含重金属，食伤济可以伤身体。不过当地咧演出的海猪仔比较，那是红掠尔。北海猪全台湾共存60只，伫咧台湾西海岸，逐年拢有调查北海猪的团队。安那金门煞超过10年无任何调查记录。不过，为2009年开始，金门北海猪扩大的数量大大增加。短4年来，扩大11只北海猪和共时期比，台湾敢若2只北海猪扩大，这个数字应该是无正常的。
在金门地区主要的搁浅物种，第1名就是陆脊鼠海豚，第2名是白海豚。一年大概会有2、3只搁浅。对，台湾1年可能不到1只。还有就是它的搁浅的个体都是小朋友，大概有90%吧，都不到1岁。所以我们就很好奇，到底发生了什么事。面对鲸豚生死找出答案，中华鲸豚协会加集中经费调查，咱嘛对因背靠金门坐船出海。通常会喊上线，上线的意思就是我们在工作的状态。船的所在有限，船啊顶6个人，靠调船长，剩5个人拢会分工来找白海猪。每一分每一秒，拢会精认真伫咧追求观测视野、零视觉。华视新闻杂志记者正做一日调查员，无通尹先生。这个是 pH， 这个是温度，这个是盐度。金轮调查通常会想要知道一些环境因子，会采水样，里面就会有一些基础的海洋物理的一些数值。我们现在跟着中华鲸豚协会来到了金门跟厦门之间的金厦航道，主要来这里的目的就是要来观测像是白海豚与其他鲸豚的活动状况。你看我现在全身包得密不通风，因为我们从早上的凌晨5点其实就已经出海，在海上会待大约6个小时，所以观测时间非常长，防晒工作也要做好。这是 pH， 这是盐度，这是温度。然后你要把它抄上去，就是10分钟的那个 routine 的 report， 基本上就是这样子一个步骤。嘛，因为船的座位少，华视记者爱轮流伫咧船顶点名采访。记者目前正跟着鲸豚协会的一同出海，目前我们的位置是位于金门与厦门之间的海。这座9港行程，逐工踮伫咧海上的时间拢超过8点钟，不过拢无消无息，亲像安尼愈来愈罕的看到海底的状况，竟然变做正常现象。下降得很严重，因为我们去年只出了13天，看到了4次的5只，今年算一算，应该出都去了快20天，只看到2次，只有3只，所以不论数量跟看到的次数都腰斩，这让我们是非常的担忧。咱家内单位鲸豚协会今年7月看到北海底的影片，来看到海中精灵的水，因的生活空间到底是拄到什么威胁？即讲伫咧海上的阮，直接看到正百只中国抽沙船挖做伙，搁有欢冲伫浪的中国海巡。中国那边想要填沙造路，然后盖厦门机场，就有非常多的船只大量的抽沙，甚至造成金门的马山海底的地形大量改变。小金门之间的跨海大桥建造，可能也有多多少少影响了一些白海豚。金门海域有非常多流刺网的放网，跟白海豚会出没地点是完全重合的。白海豚的尾干上有一条一条网具的切痕。去年数据我们辨识到5只金门的白海豚，就有2只尾干上就有切痕。那今年我们拍到3只白海豚，就有1只尾干上有切痕。人类为海洋摕到真侪资源，不管是互人惊到食海猪，或者是直直咧杀害海洋生态，咱袂当无重视。伫咧人山开垦的同时，有真侪海洋生物，当伫咧为人类付出凄惨的代价。后来乡亲啊，为金门到台湾的海岸，海中精灵的卡热是豆豆仔的消息。背后蕴藏什么款的曲折呢？是不是甲台湾发展海上风电有关联呢？根据保育团体的观察，为2015年离岸风电的潜力场址公布了后，鲸豚伫个苗栗扩大的数量就增加1倍，伫个彰化更加是增加到6倍。其中影响上大的物种，就是伫要断种的陆脊鼠这种的海猪啊。到底海上风场要安怎起，才袂来伤害鲸豚的性命？海洋悲歌，佫带予人类什么款的教训呢？继续关心。大部分的海豚搁浅都是离死亡没有太远，10只有1只可以活下来，其实是算不错的。今年协会也有接获到就是民众的通报，他们旅行团有去某间海产店，然后吃到鲸豚肉。
不知道有没有办法来得及帮助到台中动物。一只落一次海蝶囝伫沙玻璃量，2020年8月11日，米克拉风台接近金门，外围环流引起的风影，让一只才拄出世的海蝶冲去金门成功海捕。海巡署人员发现了后，随展开救援行动。2020年，金门总共出现19件海底海岸扩大悲剧，其中有18只互发现的时都已经死亡。这第一只活体，不但是当年唯一一只，嘛是这3年以来扩大唯一一只活的海底啊。基本上搁浅的个案都是已经死去的个体，并没有做活体救援的经验。那一次其实就是在台风假的下午，然后就收到讯息，印象很深刻。组装那临时池，让它进驻的地方，人整要24小时浮它，带着它游，其实它没有办法自己浮。离岛照顾的资源不够。在众人的拍拼之下，海蝶仔的健康状况敢若有改善。2天了后，8月13状况煞愈来愈歹，团队赶紧联络有长暂扫描的动物病院，煞完全想无报。他要走之前，他有一瞬间他会自己游了，1个多小时之后，他就情况就开始不乐观这样。他最后还是没有活下来。不过就是也给水试所跟金门很可贵的生命教育。本来应该伫大海海岸海底是安怎扩大？专家讲，除了遗传疾病以外，其他拢和海岸海底生存的海洋环境有牵连。有22%是无细日去掠到，17%是感染造成死亡，3%是船去弄到。另外51%是因为形体严重改变，无法度判断。除了这以外，无细日去食到人类蛋的本素，或者是海上工程噪音，嘛对海岸海底造成不良影响。台湾海豚的死亡原因其实跟人类是有很大的关系。比如说，人类造成它的这个紧迫，人类造成它的体内有污染物的蓄积，或者是人类使用的这个渔网缠绕它。然后让它的身体受伤，还有像我们的垃圾也会出现在海豚的肚子里面，不是像我们以前所认为说搁浅就是一个物竞天择。全台落一次海蝶数量不明，不过自从2015年公布苗栗彰化海蟹占着风场了后，成为一级保育类动物的因煞变作主要受害者。以前大概最高7只，最低2只，以后最低是3只嘛，最高13只。对，所以用平均值来看，以前那1年才4.5只搁浅，那以后呢1年是8.3只，它上涨80%，这是非常明显的。那还记得刚刚苗栗蜂场建造的那一年吗？是2019年，对不对？2019年是来到苗栗有史以来搁浅的最高值。13只。连续5年落一次海蝶拢是全台扩大数量上悬的鲸豚物种。怎么这么巧的，就是在蜂场盖造那一年，搁浅数据开始上升。这个账号，那2015年以前的1只3只，15以后最高是去年9只，现在今年账号7只。以前是1年1.5只搁浅平均值，以后是1年是平均5只搁浅。桃园接触鲸豚救援17年，处理鲸豚扩大案件几啊千件，上高过上下。嘛认为离岸蜂场建设的环评应该加入落一次海底的保育。陆脊鼠海豚它生活的环境大概会比中华白海豚在外面一点，也就是大概50-60公尺、30公尺水深的那个位置，也就是事实上它们的栖息环境才是真正跟我们现在的离岸风力发电机的一些风场重叠。水下噪音除了打桩，还有施工船只的活动，它的噪音也是需要被考虑的。船只在全速移动的情况，它其实也会产生非常大的噪音。在陆脊鼠海豚，它的生理紧迫值是127 dB。我们现行的规范是体型比较大的那一种，是用160分贝来规划的。但事实上，陆脊鼠海豚的体型比较小，它对于噪音的耐受程度是更低。事实上，伫离岸蜂场环评初审会议上，嘛开始有环评委员要求开发单位提出对落一次海蝶的监测和保育。
我们的评估一般都是针对白海豚哈，那或是平鼻海豚的，那肉脊鼠海豚这种比较敏感的哈，那这个请你们提出来。施工期间对它的一个影响，尤其是打桩，布设海缆可能也有一些影响，是不是还有其他的一些对策？这个地方，我们在台湾鲸豚很常发现这里有一些受伤，用 X 光机来做诊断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海豚如果它是活着的时候，必须要穿这个防护衣。地政中华鲸豚协会一台携带式鲸豚检测高频电工机，头一摆有罹患风场开发商表达对国内鲸豚救援的支持。大部分的海豚搁浅都是离死亡没有太远，所以如果要送到医院去做检查，那个是比较困难的。它是活体的时候用得上，其实我们在一些新鲜的个体的尸体上，然后我们也用得上。我们兽医师有的时候。这个不但是救活体的部分，我们也是兽医法医啊。台湾有优秀的风力发展条件，各界嘛拢真期待迎接热能的新世界。不过嘛，袂当用海洋生态来换。风场必须要自主，绿能应该是要用保护环境的角度去开发，而不是用我只要保护好国家说要保护就好。那这个大海当中，热能当来起行，不过守护海洋的共同目标。莫袂记得海洋生物当来用性命提醒大家。